下午好，下午好，欢迎收看《黄金年华之斗歌竞艺》，乐龄有活力，耶！今天呢是大年初十一，我们要在这边跟大家拜一个晚年，恭喜发财，祝大家身体健康。好，我们新系列的节目呢进行到这边呢，已经有20位的学员呢，他们亮相，而且已经成功的纳入我们导师的战队了。是，今天要迎来最后4位学员，到底会归入哪一个导师的门下？我们先来介绍导师。好的，首先呢，让我们来欢迎的是乾坤再造队的吴坤杰导师，八面玲珑队刘心凌导师，杰出非凡队 JJ 林俊杰导师，夏日之声队夏慧导师，欢迎4位导师。那么在导师组队的这个环节是不会有淘汰的，是学员演唱完毕呢，听听导师的点评，然后最后以抽签决定归入哪一个战队。是，那在今天之后呢，我们的导师组队的这个环节呢就完成了，每一位导师的门下呢将会有6位学员和他们一起踏上黄金征途。是，对于新的学员来说呢，最重要是要吸收前人的智慧跟经验能够帮助他们少走弯路，更有效的发挥潜能。对，那我们今天呢依然是会有一位学长啊来这边给他们打气加油。那今天这位学长非常了不起哦，他在70岁的时候呢进入我们黄金年华，勇闯这个舞台，而且还拿到了冠军。听说他准备好很多资料，要跟所有的学弟们好好的分享他的经验。好，那我们还等什么呢？那我们现在马上就来欢迎我们2019年精英赛的冠军傅开成大哥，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给我一个吻》。给我一个吻，可以不可以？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给我一个吻，可以也不可以？吻在我的心上，让我想念你，多了瞪着你眼睛，你不答应。要向你请求，却不回信，多了逼着你点唇，你没回应，我也要向你恳求，却不相信呀。给我一个吻，可以呀不可以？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的交集。给我一个吻，可以呀不可以？吻在我的心上，让我想念你哟。巴巴拉巴拉巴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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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脸上留个爱的标记，给我一个吻，可以呀不可以？吻在我的心上，让我想念你，多了瞪着你眼睛，你不答应，我也要向你请求，绝不回信。逼着你嘴唇，你没回应，我也要向你恳求，绝不伤心呀。给我一个吻，可以不可以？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哒哒哒哒哒。给我一个吻，可以呀不可以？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呀，给我一个吻，给我一个吻。
谢谢，唱得太好了。你到底要多少个吻你才满意啊？我觉得气还不错，最近是不是还是一直有游泳来练气？有啊，平均每个星期都有3到4天海边游泳。哦，刚刚听开诚大哥在唱歌，就让我觉得好像回到这个和平饭店里面听他们爵士表演那种感觉哈。哦，是的，这首歌是有点摇滚，有点爵士的。我觉得开诚大哥常常给我们惊喜，好像之前黄昏放牛就是用尤里的那种方法，对不对？哦，今天又来了另外一种唱法，真的是感觉很好啊。是，就不断的突破自己，敢于创新，是突破。哎，这个跟你的年龄啊，哇，真的不太相称。以你这样的年龄，哇，经常带出一种新鲜感，是，这个是很重要的。好，那我们也知道今天你来呢是要给你的学弟们一些鼓励的，有什么话要跟他们说吗？要把歌唱好，基本功必须非常的扎实。那么有了基本功，就进入那个技巧方面呢，所以技巧也是非常的重要的。嗯嗯，好，谢谢你的高见哈。请上座。哎，谢谢。是，今天首位要登场的呢是66岁的孙才成。那这个真诚乐观的他，希望通过唱歌能够分享快乐，结交到朋友。他今天要演唱的歌曲是带给他很多美好回忆的《风雨恋》，一起来欣赏。一阵风，一阵雨，风雨里太凄迷。一阵风把爱情吹进了我怀里，一阵一把恨扎进了我的心里。我在风雨里爱你，在雨里恨你，阵风一阵雨，风雨里太凄迷。一阵风把爱情吹到了何处去？一阵一把恨扎进了我的心底。我在风雨里胆子，在雨里哭泣。风雨里爱你恨你，风雨不怕你，爱恨我珍惜，抓把风里藏在心里。哎，时间过得很快，我记得才成呢是2013年来过，然后2017年又来过，现在2022年第三次，无三不成礼啊！你是不死心是吧？是，是哈、哦。我们知道才成都是讲英语的哈，是，所以这几年来有华语有进步吗？啊，进步很多了。哦，以前我记得刚开始的时候，你跟他对话，他是大概有80%听不懂，现在至少听得懂60-70%了吧？还可以了，还可以。所以你喜欢来这个舞台，跟这个志同道德的好朋友啊一起来唱歌，切磋歌艺，对不对？是是。我们先听听看导师们觉得你这5年以来有没有进步哈？
财成你好，刚才你在这演绎这个歌的时候，我听得到你的音阶啦，你的 range 啊，能唱到的低到高的过程并不多，所以呢，你除了要练低音，还要练高音，才能够把你的 range 拉远一点。你可以选择的歌就多了。那你就可以享乐到唱歌这个乐趣更高的境界，所以你要多多练习，好不好？谢谢。我是发现你的那个位置全部都是在嘴巴这边。一阵风，一阵雨，风雨里太凄迷。一阵风，把爱情吹到了何处去？你其实可以通到头腔共鸣，或者是通到胸腔共鸣，但是如果经过了练习，你就会有更多的那个进步。但是你的口型也是很重要的，因为你口型很小，含糊的很小，但后面就开不了了，所以就一直在嘴里了。但事实上是可以更广的。谢谢。你的那个力度是在那里的，可是我就觉得可能身体啊，那个气的力没有用那么多。不过这样看来，刚才你这样动作，感觉上了，虽然你好像穿的夹克还有这样衣服，我觉得你好像蛮硬朗的，应该是运动。做什么运动？去 gym 啊。去 gym 啊，就是你的那个动作是很有力度的。可是你在唱歌的时候，我觉得你的那个我们说的那个硬肌肉的用了太多，所以反而你有力啊，就是你的身体其实蛮硬朗有力，你没有什么意识到是用气或者是用气来运你的声音。我们在唱歌的时候身体要放松下来，然后你的气运一下，你可以发现你的声音可以开得更好听的，好不好？好，期待哦。好，谢谢。Okay，谢谢。风雨恋这首歌我感觉上是比较就是一些比较经典的歌曲，当你唱的时候你是不是要用一些比较传统的方法唱，用一个 mic stand，是因为这首歌你想让一个比较特别的方式去呈现？是差不多是这样。对，但一放麦声的感觉就是你一定会有一种 rock 的感觉。但是风雨恋，风雨恋 一看那个麦声好像有点啊，真有点就是没有了那个 feel，你知道，其实他放 mic stand 是聪明的，他第一个出来会紧张嘛。是啊，是啊，给我一点点那个 confidence 啊，所以你的手不用拿麦嘛，麦插在那边。为什么要 mic stand 呢？就是你的手、你的身体要拿来做东西，对，你要做的更多，所以你才放 mic stand。如果我们用 mic stand， 然后你还这样拿的话，我们就觉得，我们就看得出你是没有信心，你要拿那个 mic stand 来挡。我其实正在期待你说你上位那个 mic stand。雨里这样子，但是没有，所以呢就稍微有一点失落的感觉，但这些都并不是最重要的，这些往后你无论跟哪一位老师都会教你哈，好不 好，祝福你。谢谢。是懂吗？所以那只麦克风是多余的。没有，我在想啊，学长啊，开成大哥是不是也曾经有过要加道具，或者是你要加道具，老师说不要加道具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形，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些贴士可以分享给财成？你是怎么样的情况才会用那个 mic stand？ 这个得看那个歌曲的需要，不是说每首歌曲你一定要插麦在那边的，所以多数的歌曲都是我想是拿着麦会比较好一点。好，老师们讲什么我们就把它放在心里，然后回去看一下我们这首歌到底哪里处理的好，哪里处理的不好，再改进，好不好？好。好，谢谢你。可以，谢谢。好，编号二的陈文志之前就很向往我们的黄金舞台，是但是呢因为没有正式学过唱歌，所以一直没有胆量来到这个舞台。是，那今年呢他就到了耳顺之年了哈，所以为了让人生不留白，因此呢他决定放胆一试，所以现在就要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含泪的微笑》。含着眼泪，带着微笑，好梦一亮，爱情远飘，往事知多少，留下我徘徊在今宵，
纵然是相思难了，我也要忘掉烦恼，我只有带着含着眼泪，带着微笑，好梦已了，爱情远飘，往事多少，留下我徘徊在今宵。纵然是相思难了，我也要忘掉烦恼，我只有带着含泪的微笑。哇，我身边这位编号二文字啊，陈文字跟我一样姓陈啊，感觉得到。你是非常的单纯啊，唱歌从来没有拜师学过唱歌。年轻时候有跑练落手、哦、应该是30多年前吧。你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之下决定要来黄金舞台上面挑战自己的呢？是朋友的鼓励啦、嗯、那么再加上有一个朋友就说 这把年纪来怕什么，又不是做坏事。这个坤杰老师常说白纸，他这个还没有成为纸，还是一棵树的，还没有做成纸，所以非常单纯，也可以说非常好教的。对，这个是非常好教，我要定了，我要定了。哦，就马上就定了，打包回家。好了好了，那我们就来听听看，老师们觉得你是不是一个可造之才啊？刚刚你站在舞台上的时候，我好像并不觉得什么，但是你一开口唱歌的时候，哇，真的。唱得真的很优美。我觉得比较需要注意的是，你会不会太过刻意的要字正腔圆呢？有些字你真的是啊，发音发得太过，就是转的时候，让我只有忘掉烦恼，含着眼泪，带着微笑，好梦已了，爱情远飘。其实唱歌有时候我们并不需要刻意的把它咬得这么紧，然后呢有些字你可以轻轻带过就好。如果你到我团队，我们就商量一下，看要选怎么样的歌曲才是真正的适合你，稍微把一些小毛病给改掉。祝福你，谢谢老师。文字拉小提琴的人呢很想拉到 Stradivarius， 弹钢琴的人弹 Steinway 还有 Fazoli，那如果是录音听歌的人呢，就是要想碰到一个你的这样的声音。我可以说了，真的不是你选歌，真的是歌选你，因为你的声音很好听，这个声音就是我们说那种好声音。那你在唱歌的时候把那些顾虑忘掉，或者是害怕自己做不好啊唱不好那些东西全部忘掉了，因为你唱错的话你也只要哦，也就是好听了，因为你的那个声音在已经在那边，所以你需要再进一步拿着这个好的声音那个信心再加把劲往前走多一点点，在那个歌曲上面的诠释啊还是什么的话，真的是可以推进快马加鞭
往前走的。你可以说一个好听的可以给我听一下。可以可以啊，就是这样子。谢谢老师。哎哎，谢谢。我是真的被他的声音吸引住，真漂亮，他的声音。只是我们因为我在侧，我这样子他看到唱歌是比较侧边，看得到他的嘴型。他声音这样好听，可是他的那个我只有只有是卷舌音嘛，对吗？可是你的嘴唇是吱吱，你逢卷舌音，你的唇就翘起来了。卷舌不是翘唇的，所以这个还是要改了哈，所以加油。嗯，谢谢老师。谢谢。那坤杰老师，你刚刚就讲说要把它打包回家了，对吗？对，文芝，你这个浑厚的声音跟磁性的声音啊，真的是迷倒很多人的。你有那么好的条件哦，假如你学跟练得好，不得了。我刚才听你唱的时候呢，我关起眼睛来听啊，真的有点好是谁呢？近期的青山的声音很像，那么有这样的条件，选歌方面也并不难的，所以我希望你来我的队。那我们就听听看啊，你的这个学长开成大哥啊，他自己有没有什么经验跟你一起分享？来，开成大哥，你的确有非常好的一把声音，所以这首歌非常的适合你，要更细腻的听出。你自己要分析来说啊，我建议在你唱歌的时候，你用手机把它录下来。那么手机我不是放在那个大厅这样录麦克风的声音，我是这样拿着的，所以我的手机的麦克风的头离开我就是这么近，声音非常的清晰。一分析你就知道你哪里唱的不好。哎，这个经验可以借鉴，是吧？多听自己唱的。可以唱。我们有四位导师，不管是哪一位导师呢，都能够帮你磨，把你这个璞玉呢磨成了一块非常好的玉，好不好 ？OK， 好，继续加油。谢谢。接着下来要上场的是67岁的鱼圆啊，不是 fish ball 啊，是。叫鱼圆，鱼天的鱼，来源的源，也是第一次来到黄金舞台。是他今天呢，就想要用《可爱的人生》这首歌呢，来鼓励一些面对困境的朋友，希望他们接下来的生活能够更加的积极乐观。一起来欣赏。他不同，终归是可爱的人生。得意的时候你抬起了头，失意的时候你不必烦忧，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
大不同，终归是可爱的人生。得意的时候你抬起了头，失意的时候你不必烦忧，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让我来祝福你的人生。身边这位怡媛，他是非常活跃的一个乐龄人士，喜欢运动，打羽毛球，跳舞，快走，而且经常到这个养老院呢，去唱歌给那些老人家听，对不对？是，对，是的。那为什么要到了这个年纪你才来参加我们的歌唱比赛呢？没有信心啊。那然后遇到很多已经来到黄金年华比过赛的进了大决赛，他们鼓励我说你要一定要去参加。那我再想想已经67了，多三年就70了，那可能我自己这回假如被淘汰的话，我还有机会啊，多三年后我再来啊。那今天你的演唱如何？我们还是要听听老师们怎么说。我们请心灵姐。刚刚你的表演我看完了之后，我觉得你是用你的动作来背歌词的，所以你就会有一点绕词，就是你不要哭哭啼啼这样子。其实我想跟你分享，你一定要背好那个歌词，然后才来做你舞台上的动作。不一定要做一些舞台的动作跟你的歌词有关系的，不是。我们要以唱出来让大家去感染到你在唱什么，而不是动作上让大家知道你在唱什么，好不好？加油。谢谢。在舞台上的娱乐性你是很足够的，而且你这个人有喜感，所以 这些反而是你的优点。可是呢，服装是需要着重它，而且在舞台上表演是要好看的，对。可是也不要太夸张，明白吗？太夸张反而会弄巧反拙。好的，谢谢。我喜欢说我在找宝石，宝石还是钻石本身就是好看的，那要怎么去把它周围的那些石头沙子敲掉，观众才看得到它的光芒。你的强项在这里，你放了很多东西，这些都是你精心去买去打造的东西。那我们很有可能会跟你说，这个羽毛不要，你这个动作不要，那些不要做，不要动这么多。有些时候真的是我们把它拿掉那些东西，我们就看到你最漂亮的东西了，就不需要再加上去。因为我到疗养院一定要给他们耳目一新吧，有一个 wow factor， 所以我要打扮得古古怪怪啊，很养眼啊，好像歌台这样的啦。那以前我也是有跟那些孤儿院啊，那些残障儿童啊，有时候他们听不到，但是他们可以看得到我的身体语言、啊、所以让你有这样的习惯啊。找到一个适合的老师，他教的我这个不要全部脱掉，我也脱掉。我真的不要全部脱掉，不要全部脱掉，留几个，留几件。你好可爱的OK， 所以我们要听听看夏慧老师有什么话要说。你这样是真的是适合给那些老人家看，他们会觉得很开心。但终究我们是在舞台，所以有一些动作他会反而是很碍眼，它会影响到你歌唱。像刚才你的啊，你那个啊这样的话，你要先非要伸出手才啊，结果你已经落拍了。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安安乐乐地度过难关。哈，人生可爱人生。然后你的每一个动作，有时候我们在数，你的动作不在节奏里面，对对对啊，跳舞的时候跟那个拍子不在节奏里，所以这个也会影响到你唱歌。然后我们看了说，哎，拍子跟你的身体的拍子不一样啊，所以就是说动的太多也不好，要先把你绑起来唱歌，绑住，先按定，要定了之后呢，啊，先做一个身体的节奏之后呢，才慢慢你要该比就比，不该比就不要比了啊，就是会有这样的情形出现啦，加油。
OK， 我不晓得我们的这个学长啊，自己有没有过，譬如说在肢体上面是有老师修正，要不然就是动作太多需要收，还是说动作不够需要放的时候呢？那倒没有，你们要把歌唱得好，要非常的坚持。像我这样啊，我每个月都唱两首歌，而且必须背歌词，我发到那个社交网上，增强你的记忆力。对了，因为我们如果没有去逼自己这样去记歌词，很快我们的这个记忆力会衰退得更快，而且那个气息也不会会很快的就降，所以这个是我每个月的功课来的。就是接下来于元大哥要多多的加油了，好不好？会的，我会的。好。最后一位登场的是所有男学员当中的最年长的，刚满70岁的李玉婷。哎，那我们的学长傅开成大哥，他当时拿下冠军的时候也是70岁耶。对啊，那而且呢，他常常通过游泳来练气。最近参加了2次的这个直播网络的这个歌唱比赛，还拿了冠军呢。哇，好厉害哦！就不晓得他的歌声是否能够征服我们的导师还有学长呢？那接下来呢，他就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真情真爱》，欢迎他。从来不曾听你说关心的问候，我不明白是为了什么。曾经何时我牵着这一双小手，我才知道你多么爱我。真的情真的爱无法永远一说，你想爱包容所有的错。真的情真的爱刻画在你眼中，希望我还来得及感动。想爱包容所有的错，真的情真的爱刻画在你眼中，希望我还来得及感动。真的情暖暖的承载我的背后，真的情真的爱我会从你手中光荣的传到他的心中。
的情，真的爱，我会从你手中光荣的传到他的第一次来我们黄金舞台的玉婷大哥，在这里小弟啊非常佩服您啊，是跟你鞠个躬，谢谢谢谢。哇，我真的是我真的是很佩服，很佩服您的精神。是到这个年龄，然后第一次来参加比赛，而且中气十足啊。那你那你平时有多运动吗？啊，有啊有啊，时常啊有游泳啦，啊跑步啦，啊、哦，真的还不错啊，真的。所以您是完全是退休人士，半退休啊，还是半退休，生意放不下。不是不是不是、哦、我认为我们这个老人家哈、啊，你不做工太无聊了，真的，啊、活到老做到老 是啊，应该退休的时候就退休了，嗯、啊。因为够了 ，OK 了，就可以退休了。够了就可以退休啊！对啊，对啊，对啊！是，但我知道呢，你之前呢也是相当的有爱心哦，常常会去做一些筹款来帮助一些需要帮助的朋友，是吗？啊，对对对，我最高兴的就是这些，因为我很希望能够在我有生之年退休的时候多做些。帮助那些老人。好，那当然对于我们导师们来说呢，难得会有像您的年纪啊来参加比赛的一些参赛者啊，我们听听看他们觉得你今天有没有让他们哇惊为天人，还是觉得说很想收为他们的徒弟，好不好？对，他声音以这个年纪来讲，是声音是很有力的啊，很有铿锵有力，只是因为是不是在想歌词，所以头一直低低的，一直唱一直唱，所以我就在想在找感情吗，还是在歌词方面要连贯它啊，所以就变成说我看不到你的那个肢体的表情啊，然后呢在拉音的时候是断层，突然断了。真的情，真的爱，无法永远一说，你想爱包容所有的错，所以这个还要再揣摩怎么练习，把那个气息留给最后再拉起来，而不要一下子给到完结果断掉了啊！就把气留给最后的拉音，你就会拉得漂亮。谢谢老师，知道，谢谢、啊、谢谢。我觉得你的声音跟中气都非常的好，气息也够的。不过就刚才我们看到的就是在台上啊，一味的低着头唱歌，这是不对的。为什么呢？你没有跟观众互动啊，懂吗？你要把头抬起来，敢敢的唱，看着我们，不要闭起眼。那么另外一点就是你的节奏有时候进的不对，进的不好。好，你的拍子应该没有这么差，但今天你紧张到然后你拍子都有一点跟不上，但是后面还是跟上了，这个是很难能可贵的。最重要，放松自然，不要认为自己是来比赛，认为自己是来享受这个舞台。哎，对的，谢谢谢谢谢谢老师的指导、真的，我今天我能够来到这个舞台唱歌，我真的我很高兴，可是我又很紧张，我也不懂怎么样，所以啊，哎呀，唱到一半还是把忘词了，真玉婷大师，黄金舞台就是新的地方，一定是有点点陌生的，所以来多几次多几场，对这个地方对这个地场地你熟悉了。你要慢慢的要去习惯这里，人你本身的话准备好，就是让你的精神去带领你去做这件事情。其实精神是一个考验，因为很多时候你需要露营啊，或者是准备的时候，你的精神力是需要集中的。刚才你唱的时候，我发现的话，你这样低头的时候，你很想自己去把它再抓回来的时候抓不回，然后你。有几句你好像是哎呀，就听天由命吧，就头一抬起来，当然也帮忙你唱歌，可是当我们抬起头的时候，眼睛就算闭着眼的话， 眼睛一放开往远处一撕去的话，就把它放出去的时候，那是我觉得我听到你的声音
亮出来好听的时候，好不好？加油！谢谢谢谢谢谢老师指导。雨婷，我觉得这首歌是非常适合拿来参加歌唱比赛的。我分析一下，里面有许多地方可以发挥歌唱技巧的。是啊，还有一点，我是觉得歌手们，如果你们的歌单里面尽量拿那个你最拿手的歌曲来比赛，不要将那个好的歌曲留到后面说哦，我要留到大决赛，没有这回事的。你一过不了关，你什么都没有了，就淘汰了啊，淘汰掉了。所以一定要一直拿最好的歌来比。嗯，场场都把它当作是最后一场，是的。所以呢，拿出你的杀手锏，等到你真的到了下一个回合，真的没有歌的话，跟老师学新歌啊，对不对？对，啊、哦，我一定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好，那现在我们要请玉婷大哥归队来，因为呢我们马上要进行的就是导师呢组队的最后一场了。是的，紧张，我们这个时候还是要看看大屏幕，请看，这里有四个不同号码的箱子。是的，当然一二三四里面各自呢有不同老师的照片啊。那我们要先请编号一的财成大哥，你有这个荣幸先选号码、嗯、来，你要几号？我要二号、嗯、有特殊的意义吗？没有就是喜欢你，喜欢二好，那二号宝箱里面到底呢是哪一位导师的照片呢？请看。恭喜你，坤杰老师，你也纳入了乾坤再造队。谢谢。好，接下来呢？文志。文志。那我觉得他三号好了。三号。跟在他后面。向后推哦。啊，原因是？你有三个小孩。对啊。哎啊，对。我斌哥，你这么厉害啊！这样新加坡应该很多人选三号、选二号的。瞎蒙的啊好好好！那我们就来看看三号的箱子里面呢，到底是哪一位老师？请看。好哇，心灵老师，好开心哦！我就跟你讲，我说不要的就是我要。好，那接下来呢，最后一位有机会选择的是于渊大哥，因为玉婷大哥不好意思啊，于渊大哥选完了之后你只好拿另外一个号码来。于渊大哥，你要选几号？一号。一号、到底是哪一位老师？是不是想要门下有一个奇葩的 JJ 老师呢？来，请看。一号，耶、yeah, 果然就是 JJ 老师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就是要说出来 expectation。Yes， 恭喜，杰出非凡队获得了一位奇葩于渊大哥。嗯，好，那玉婷大哥，当然你就是归纳到我们的夏慧老师的夏日之声队了，恭喜四位。那与此同时呢，我们要谢谢我们的学长傅开成大哥今天来到节目当中，谢谢你，谢谢，谢谢。恭喜四位勇敢追梦的学员加入黄金大家庭，李玉婷加入夏慧导师的夏日之声队，于元加入林俊杰导师的杰出非凡队，陈文志加入刘心凌导师的八面玲珑队，孙才成加入吴坤杰导师的乾坤再造队。好，进行到这边呢，我们六次的这个导师组队呢都已经完成了，所以我们每一位老师呢都有六个学员在他们的团队底下，马上呢从下个星期开始我们就要进行团战了。是非常期待团队跟团队之间的较量。